大小和光泽就知道一定是上等货，但这并不是盲盒的全部。在架子下又找到一个同样被包裹起来的物品，打开一看是更精美的冲浪板，并且上面还有着德鲁布罗菲的亲笔签名。兄弟俩上网查了一下，这个人就住在加州的某个小镇上，于是二人决定带着冲浪板见见这个大明星。画面一转，兄弟俩就来到了明星家里。明星说这个冲浪板是10年前自己亲手画上去的，说着就开始自我吹捧起来。但施洛米不想听明星自我吹捧，只想知道价格。最后明星给出了$10,000的收购价，明星也是有苦说不出，自己亲手画的，回收价低了就等于打自己脸。兄弟俩最终暴赚了$25,000。但下一个集装箱乌兹兄弟就没那么好运了。箱门打开后，里面也是摆满了纸箱，不过从角落露出来的东西来看，应该是一些高档桌椅和浴缸。这种高端产品对每个寻宝人都有着致命的吸引力。$1000的起拍价，刚过半轮，老马就直接飙到1万，但最后还是波姐17000的价格拿下盲盒。看着波姐自信的笑容，难道她有十足把握这次能暴赚一笔？先将毯子掀开，找到2把普通椅子，波姐估价